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文哥，我是阿文哥。今天要来为大家介绍的这一首客家歌呢，叫做《男装戏妹》，男装戏妹啊。歌曲名称那个男装呢，应该就是指苗栗县的南庄乡哈。男装戏妹，戏妹是什么？戏妹就是指客家人称为年轻的女性叫戏妹啊，戏妹戏妹好。那等一会我们在解释歌词的过程中，我都直接称为 C 麦好了，这样比较好讲哈。好来，我们来开始听这一首啊。这首其实在应该说30年前非常流行的客家歌。那当然原唱者不是这位秋泉小姐，我选的这一首是因为它有字幕，然后她的声音蛮可爱的哈，所以我来选这首来为大家介绍。那时候原来的原唱者是男生啊，所以这个是形容男生看到男装的 C 妹漂亮到让他受不了了哈，有一些形容啊哈，来这2天阿文哥介绍的歌词都很简单的有爷的 C 妹的有高滩，有爷位给 C 妹有高滩啊，有爷位是什么呢？他是说他的腰黑黑的啦，他的腰是黑的，五就是黑哈，腰是黑的，表示他皮肤黑啦。那其实，当然男装你们知道，可能有一些原住民，当然我不能这样说啦哈，就是五爷位就是指黑皮肤的女孩子啊，五沟滩，黑到怎么样呢？沟是超过了，超过比那个碳还要黑哈，五沟滩。南庄嘅 C 妹的酱高单，好，男装跟 C 妹也是这个有点像对联一样啊，对，跟那个五油跟 C 妹2个来做对比，一个是黑很黑，好，这个是男装 C 妹，男装 C 妹是很漂亮的哈，蒋高单啊，蒋就是广东话叫的亮哈，那客家话叫蒋啊。蒋高丹漂亮胜过什么？胜过花旦呐、那个旦就是花旦。风露发射又健康。哎呀，风露发射又健康。风露发射是什么意思呢？风露啊，就是指应该是讲彩霞啦，或者是说那个夕阳的时候，那个天上红红的晚霞，彩霞哈，那个。你也可以说是那个我们的红螺，那个比如说新娘子盖的红螺帕有没有？红螺啊，风螺发射，发射就是花的颜色非常艳丽啊。这一句话的形容就是风螺发射是指这个 C 妹啊，长得非常的艳丽漂亮啊，又健康啊，好又健康。上爱出门就不是来打扮，想要出门，想要出门啊，就不是来打扮，就根本不用打扮啊。她天生就是漂亮，天生丽质啊，风流发射。所以我们就会形容说，如果形容一个女生的气色很好、很健康，我们就会说，哎呀，你真的是风流发射了哦，哎。爱咸菜，爱煮饭，爱创山歌，爱打算盘。这边来形容男装 C 妹的功能哦，会捡菜，会煮饭，会是会啦，捡菜就是捡柴火。以前古时候的，就是早期的台湾人啊，我们要生火煮菜的时候，我们就捡木材回来的捡菜。会煮饭，会煮一道好菜啊，煮一桌好菜，会煮饭。会唱山歌，会唱山歌，会打算盘。这边打算盘啊，并不是说真的是打算盘，它是会精打细算，会持家勤俭持家的意思哦。来爬落错事都变转来。来爬六错事都变转来。来爬六错是一种农具，那个牛啊要犁田的时候，它拉的那个东西农具叫做来爬。六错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把田地整翻过来的时候，农田的
农地翻过来的时候，我们要把它整平的时候，就要用路竹啊这种东西来把它整平。那个路是忙碌的路啊，竹是一个石头旁一个寿命的寿啊，路竹。这个东西是一个圆筒形的木头，中间有一个圆轴，像用轮子一样把它，牛可以或人可以拖着走的东西叫路竹。乃怕路错，事都变转来啊，事就是使用啊，使用到并过来啊，就是太厉害了，太会用了哈，就搞用的哈，就事都变转来。天字天哦，技术不减。哎呀，男装 C 麦更厉害啊，他连现代化的东西都会啊。天字天哦，电子产品啊，天哦啊，它的技术这么高深的技术的，它都这么不简单啊，技术不简单啊，它也会哦。南庄嘅西妹嘅酱果蛋，海外上到水花参天江吉，偏东洋洋，唔会再转吧。啊，这句是男装的 C 妹讲勾单哈，一样意思啊。漂亮到怎么样呢？这个男生啊，看到这个男装的 C 妹啊，看到什么？口水都流出来了，海外水花参天，就是口水的水花啊，哦，就是让夸饰的形容词，就是水花那个口水都喷到满天都是了哈，流到满天都是水花参天。然后呢，怎样呢？一直看，看到阿妈棍都这脖子都偏豆了哦，脖子都是僵硬的哈，偏豆差点骨折了哦，僵硬偏豆。娘娘，唔会再转吧？这边唱成娘娘哈，其实阿文哥认为哈，应该是要唱成啱啱，啱啱硬硬哈，东西硬硬的叫啱啱，脖子僵硬的应该叫阿妈棍哈，僵硬哦，啱啱哈，脖子硬硬的，但是他原唱者最早的原唱者，他也是唱成娘娘啊。那我上网去查一下，其实正确哈，娘娘跟啱啱这两个字都一样。那意思稍微有点不同，娘娘是什么意思呢？表示说是我叫你做，不要这样做，你偏偏要这样子做啊。那个偏偏哦，这个偏偏就是娘娘好，娘娘了好。比如说我用一个造句来说，哦，我叫你不要这样子做哦，你偏偏要这么做。那还不按你做，娘娘爱按你做啊。我叫你不要往那边去，你偏偏要往那边去。你娘娘哎，很多给骗一，好，娘娘好，就是偏要这样做的意思，偏好。所以照理来讲，这个形容脖子僵硬应该是娘娘好以上，那给大家参考。但是唱的时候唱成娘娘也是没有关系的，因为都有人唱了哈。接下来呢，就是重复再唱一遍，那我就直接附送，不再做解释。有缘的西妹的有果摊，南庄嘅西妹的酱果蛋。有缘的西妹的有果摊，南庄嘅西妹的酱果蛋。风落花色又乾空，上爱出门就唔是来打扮。风落花色又乾空，上爱出门就唔是来打扮。买咸菜，买煮饭，买葱山果，买大蒜盘。买咸菜，买煮饭，买葱山果，买大蒜盘。来爬落错事都变转来，天字天哦，技术不简单。来爬录出事都变转来，天字天哦，技术不简单。南庄嘅西妹的酱果蛋，海外上到水花参天江景，偏东洋洋，唔会再转吧。
南庄的西妹将孤单海外，上岛水花参天，行进偏道，硬硬唔爱再转弯。这首歌其实歌词就这么几段，很简单。希望听完阿文哥解释过之后，大家都能够朗朗上口，学会唱这一首《南庄西妹》。在这里唱。每剑桥，每煮饭，每冲山歌，每打算盘，哪怕落错事都变转来。天知天哦，技术不简单。南庄的西妹的酱孤单，海外上岛水花参天，江景偏东洋洋，唔会再转弯。好，以上就是南庄西妹由秋泉小姐为我们唱的，来阿文哥为你们解释。喜欢阿文哥这个解释客家歌的频道的朋友们，我们是挂在新世界乐团的频道底下。那喜欢的人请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分享大家共下来创客家歌。陈梦怡、安之 C， 大家晚安，拜拜。